我是娱乐圈公认的顶级绿茶，却穿成了虐文女主。绿茶女二的演技太差，我看不下去，反手就抢了她的戏份。请宝宝们动动小手来个赞吧！祝愿宝宝们在2025年越来越美，海吃不胖日进斗金心想事成。樱桃提醒您，正文开始啦！我穿书了，穿的这本书的名字叫《陆总别虐了，夫人死顿了》。我会经历被侮辱、陷害、捐肾、流产等一系列剧情后死顿。这个时候，男主才顿悟他爱着的是女主，然后就是一段追妻火葬场的剧情。我只看了前面几章之后就不看了，因为在这本书里，千错万错都是女主的错，和我的人生信条严重不符。我的人生信条是我没错，即使我错了，那也是别人的错。我追这书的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很多网友都评论这本书里爱装无辜、战斗力爆表的绿茶女二秦新月，简直就是我本人。不过我没穿成秦新月，而是穿越成了女主苏糖。我刚穿越过来，还没反应过来，就挨了秦新月一巴掌，然后她还准备顺势倒在地上，想碰瓷我。我直接抓住她的手腕，还了她一巴掌。秦新月捂着脸，不可置信道：“你竟然敢打我！”按照剧情，秦新月给了我一巴掌后，顺势倒在地上。男主出现，误会我伤害了他的白月光，威胁要和我离婚。我为了不离婚，只能跪下来向秦新月道歉。这时，系统的声音在我脑海中响起：“宿主，您只要走完原主的剧情，就可以回到现实世界。”我看着面前捂着脸的秦新月，她捂住脸，喘着气，眼里是毫不掩饰的怒意，然后瞬间变脸，开始委屈地哭了起来。演技不自然，甚至有点浮夸，真搞不懂那些看写小说的人是怎么把我的脸自动带入成秦新月的脸。都不用想，他为什么会有这么精彩的表情变化。我转过身，看见了一个长相英俊的男人，正眼带怒意地看着我。他应该就是男主陆绝。秦新月捂着脸，语气委屈：“绝哥哥，我不知道姐姐为什么要打我，好疼啊！”我忍不住啧了声，绿茶不是这样演的，一点我见犹怜的感觉都没有。应该是这样的。我轻轻抚上我泛红的脸颊，眼底透着一丝倔强的温柔。都是我的错，他打我的时候我不该还手，让你为难。说完，我眼角一颗晶莹的泪缓缓滑落。陆绝微眯眼睛看着我，冷嗤一声：“苏糖，要不是刚才耳光声太响，我差点就信了你的鬼话。”干，失策了。刚才我下意识给秦新月的那一巴掌有点重，好像在别墅里还有回声。道歉。陆绝看着我，声线冰冷，跪下来向新月道歉。我转过头看向秦新月，一瞬间，秦新月看向我的眼神像是恨不得想杀了我，不过很快就被掩了下去。男主眼瞎，自然没看见。他抽泣了下，善解人意道：“绝哥哥，我相信姐姐不是故意的，算了吧。”我又看向陆绝，他说算了。陆绝薄唇轻启，吐出一个字：跪。系统在我耳边提醒道：“你需要走剧情，快跪吧。”我抬眼看向陆绝，我一定要跪。他没有回答我，不过盛满怒意的眼睛说明了一切。我没错，我不跪。系统有些急了：“宿主，你就当演戏啊，快跪吧。”我没搭理系统，继续对陆绝说道：“现在只有你觉得对不起秦新月，要不你给他跪个，就当是给他拜个早年了。”陆绝脸色铁青，太阳穴旁边的青筋瞬间鼓起。秦新月也傻愣在原地。系统在我耳边疯狂提醒宿主偏离剧情。我冷笑了声：“你不是说走完剧情就可以了吗？不就是追妻火葬场吗？早点闹翻，早点追。”系统，你这是在卡 bug。 哦，还可以卡 bug。系统沉默了好久，才慢悠悠道：“你要是这样，我就不给你提醒剧情了。”我哦了声，这么说，你除了提醒剧情没啥用了。系统又沉默了好久，如果你没走完剧情，就回去不了。系统还没嘀咕完，就被陆绝的声音打断了。他冷笑了声：“苏糖，你是在找死？你信不信我和你离婚？”我勾了勾唇角，看起来比他还要自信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还好这段剧情在开头的地方写过，陆绝娶我是陆老爷子的决定，只有娶了我，他才能获得公司更多的股份，因为这点他才没娶白月光秦新月，所以他也不会轻易和我离婚。渣男。陆绝抿着唇没有说话。秦新月上前抓住他的手腕，眼神里掩饰不住对我的恨意，偏偏还要装作一副懂事的样子。他摇了摇陆绝的手臂：“绝哥哥，别因为我耽误了你的事。”绝哥哥这称呼太恶心了。秦新月的演技也很着急，说我和他像，简直是在侮辱我的演技，也侮辱我顶级绿茶的段位了。秦新月继续说道：“其实不怪姐姐的，姐姐是孤儿，自小孤苦伶仃，很多事也没人教。”哟，他这是在阴阳怪气说我没教养。我勾了勾唇角：“啊，对，我就是没教养没素质，不像秦家大小姐，让人一看就知道秦家有好表。”说完，在他反应过来之前，我就溜了。等我跑到门口，听见他一边跺脚一边委屈道：“绝哥哥，他说我是婊。”出门之前，我拿走了玄关处陆绝跑车的钥匙。我开着车在这个世界随便乱逛。系统的声音再次在我脑海中响起：女主根本就不会骂人，也不会打人，人设崩了，剧情也得崩，会造成什么后果我也不知道。我轻笑了声：“你知道我在娱乐圈的人设为什么崩吗？因为我手撕了欺负我的人，就算事业毁了，我也不发声明不道歉。”我看了眼后视镜里女主和我有5分像的脸，我和她一样是孤儿，不一样的是我会保护自己，不让自己被人欺负。我出道时因为外表清纯无辜，成为了公司力捧的小白花，但在和公司的师姐掐架后，我的人设彻底崩了。师姐全身上下除了脸被我挠得没一块好皮，而我脸上也留有她反击时的淤伤，妥妥被欺负的娇弱美人。不过在我收获全网同情的时候，我把师姐按在地上打的监控视频被放了出来，我瞬间塌房。这件事我一点错都没有，是她往我的鞋子放图钉，整日排挤我，造我黄谣，所以我不会道歉。
从那之后，我收获了娱乐圈顶级绿茶的称号，事业一落千丈。圈子里的人都知道，没事不要惹我，因为我会发疯。系统的声音有些抖，我只是个刚出生的系统，宿主你别这样说话，我怕。我理了理被风吹乱的头发，所以快告诉我结局，早点走完剧情，早点完事。不行，这是违规的。那我猜一下，我在死遁后被陆绝找到，我停顿了下，声音冷了下来，不可能原谅他，和他在一起了吧？系统像是被吓得不敢说话，我换了个方式问他，你就告诉我一件事，我的结局好不好？系统沉默了很久，才说出一个字，好。我弯唇笑了笑，那我知道了，我的结局应该是在渣男死后继承了他所有的遗产，搂着8个8块腹肌的男模，在他坟头蹦迪。系统，我刚说完，陆绝的电话就打了过来。苏唐，你把我的车开到哪去了？他的声音压着怒意，快给我开回来，车上有我给新月的生日礼物。我视线一偏，果然在副驾位置上看到了一个高定珠宝品牌的礼物盒。我从包里摸出苏唐的身份证看了眼，真巧，他的生日和秦新月是同一天。我的声音软了下来，刚才都是我不对，我太冲动了，你告诉我地址，我马上把他的生日礼物送过去。陆绝报了一个高档别墅区的地址，那里应该就是秦新月的家了。我在导航内输入好地址，继续问道，方便问一下秦新月今年多少岁了吗？我也想他买份礼物，向他道歉。他听到我又变回了那个温顺的苏唐，嗓音也不似刚才冷硬。他今年24岁。他顿了顿，补充道，你别买太寒酸的东西，我车里有张卡。怎么会寒酸呢？我准备给他买24根蜡烛，给他上粉用。说完我挂断了电话，将手机关了机，扔到一边，直接掉头开车去秦新月家。系统无语了，你变脸速度怎么能这么快啊？你瞒着我的事还挺多啊。什么？我和秦新月竟然是同年同月同日出生的，以我演了这么多年狗血言情剧的经验来看，我们不会是啥真假千金吧？不会又要到大结局才会发现真相吧？我好像记得这本书里最恶毒的陷害女主最多的是秦新月的妈何美珠。如果苏唐才是何美珠的亲生女儿，这本书的作者真是没得10年脑血栓，写不出这种又刺激又膈应人的小说。我嘴很严，我不会说。我用力踩了踩油门，没关系的，系统宝宝，我现在去薅几根头发做亲子鉴定。虽然你的操作很老六，系统的声音有些娇羞，可是你叫我宝宝啊。我直接将车停在别墅门口，拿着陆绝送秦新月的高定珠宝盒，下了车。刚下车就看见陆绝在门口等我，他朝我伸出了一只手，东西给我。我没搭理他，直接快步走进了别墅。秦家大小姐的生日宴会果然充满上流社会的气息，以至于格格不入的我穿着牛仔裤走进去的时候，小提琴演奏声戛然而止。我一看就是来找事的。一瞬间，所有人的视线落在我身上。我走上客厅中央的楼梯，确定每个人都能看到我，垂眼看着小提琴乐手来点慢音乐，不然这段我无法带入情绪，容易尬眼。伴随着一段悠扬的小提琴声，秦新月正好穿着粉色礼服从2楼走下来。看见我，他脚步顿住，苏唐，你怎么在这里？陆绝走上前，直接拽住我的手腕，嗓音里压着怒意，你想干什么？我转过头，红着眼睛看着他，你还好意思问我干什么？我举起另一只手的高定珠宝盒，大吼道，陆绝，你一个已婚男人，送给秦新月的生日礼物竟然是一个男人一生只能定制1枚的钻戒。此话一出，全场震惊。陆绝握着我的手腕，力度渐渐加重，咬牙道，给我回去。我疼得哭了出来，好想踹他一脚，但我受害人的人设不能塌。我颤着嗓音，语气绝望，你们2个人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他们2个人早就在一起了，不过原主是在婚后才发现。用秦新月的话来说，原主才是小三。他还有一句炸裂全网的经典台词，不被爱的人才是小三。不过我还是低估了秦新月的段位。他提着裙摆走到我面前，姐姐误会了，这枚戒指是陆总送给你的，之前他只是问过我你喜欢什么款式。这样啊。我挣开陆绝的手，当着秦新月的面打开了盒子，所以这颗8星8件色泽纯净价值2800万的鸽子蛋是我的了。秦新月表情像吃了大便一样难看。我将钻戒揣进了裤兜里，转过身对陆绝说道，谢了。我走到他的身侧，压低声音道，这次我就给你个台阶下，先走了。对了，你的小心肝过生日，你也不能空手啊，车上有我在路边买的红蜡烛，你可以送给他。说完我就溜了。毕竟我这次的目标不是他们2人，而是站在角落里那个衣着华贵的中年女人何美珠。果然，我刚走出了门，一个中年男人就跟了出来。系统敬业的在我耳边提醒，他是秦家的管家孙旭，何美珠的帮手。我一个闪现躲进了旁边的花丛里。系统无语了，还能这样呢？我笑了笑，别问，问就是王者段位玩家。孙旭没有找到我，何美珠很快就跟了出来，四处张望。那个破坏我女儿生日宴的贱人呢？孙旭摇了摇头，没看见。没用的东西。何美珠话刚说完，我就冲到他身后，一只手在他的后脑勺薅了把他的头发，另一只手在他背后用力一推，他脚一崴，直接跌进了孙旭的怀里，摸着后脑壳大声惨叫。国服刺客就是这么快准狠。我将手里的一把头发塞进裤兜里，系统声音颤抖，你这一把都把他给薅秃了，验 DNA 要不了那么多头发吧？我看着一脸狼狈的何美珠，拍着手微笑道，优雅，秦夫人真是优雅。她的鞋跟断了，踉跄站起身，又跌进了孙旭的怀里。刚才她的惨叫声已经吸引了别墅里的人的注意，我准备再给她添一把火。哟，秦夫人怎么和孙管家抱在一起呢？何美珠闻言迅速推开孙旭，站直了身子，不过还是被率先冲出来的秦林海看见了。
系统在我恐吓之下，帮我查到了秦林海的电话号码。我坐上出租车，拨通了他的电话。喂，秦总吗？告诉你一个秘密，秦新月其实不是你的亲生女儿。我刚说完，电话那头就传来一阵鸡飞狗跳的声响。发完疯，真爽。系统在我耳边嘀咕，其实到了后面，何美珠也会悔过，也会道歉，宿主没必要，有这样的亲妈，真是倒了8辈子的霉。我冷笑了声，道歉？他得和我一样难受才算道歉。我没有道德，道德就绑架不了我。系统，我还没告诉你，你是他的亲生女儿。发疯消耗了我太多体力，有点累了。我打了哈欠，小系统，你这一板一眼的性格，做系统简直屈才了。系统咳了声，我其实有一个当霸总的梦想。我摇了摇头，不，你适合去泥塘给莲藕钻孔。系统，我将何美珠和我的头发送到了检验中心，随后将天价钻戒卖掉，为自己置办了身行头，顺便在化妆品专柜蹭了个妆。原主装扮朴素，看起来温柔软弱。我对着镜子描好了眼线和红唇后，系统终于看不下去了。宿主，你看起来还有半点女主的样子吗？我用眼线笔在眼下点了颗泪痣。没看过复仇剧吗？这可是复仇专用妆容。系统，我们这部小说不是关于复仇的，奉劝宿主还是乖乖走剧情。我这不是就打算走剧情吗？我理了理头发，放下眼线笔，回陆宅和渣男离个婚。宿主，你这样乱搞，剧情全都乱套了。我挑了挑眉，要不你帮我把剧情理清楚？系统沉默了很久，算了，我摆烂了。回到陆宅，我背着手在房子里瞎逛，看着满屋奢侈的装修和数不尽的古董，我控制不住的高兴。离婚后要是能分走他一半财产，我还拍什么戏啊？直接原地退休。系统咳了声，原主是因为爱情嫁给陆爵的，他签了婚前协议，要是离婚的话就得净身出户。我的心情一下就不美丽了，翻了个白眼。本来在我眼里，有钱是陆爵唯一的优点，现在抠门的男人再有钱也没用。我话还没有说完，突然察觉到一道凌厉的目光。陆爵不知道什么时候黑着脸出现在门口。苏唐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当初是你死皮赖脸的想嫁给我。我挑了挑手指，开门见山，我现在对你一点感觉都没了，离婚吧。你做梦。陆爵的嗓音带着怒意。我勾着眼睛看着他，哟，你这是舍不得我。陆爵敛去眼中的怒意，慢悠悠地走到沙发上坐下。我和你结婚都是为了公司，和你没关系。他语气不屑。这婚看来一时半会离不了。我知道和我离婚会影响你继承公司。我走到他对面的沙发坐下，敲着腿，微抬着下巴看向他，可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你又不会分我半分钱。陆爵微眯着眼睛打量着我，眼里带着几丝玩味。苏唐，我以前从来没仔细看过你，你好像突然变得有些意思了。我耸了耸肩，我有没有意思我不知道，不过你这样出轨又抠门的男人，简直一点意思都没有。你……陆爵眼里的怒意一闪而过，随即轻笑了声，你最近这么反常，不就是想引起我的注意吗？我张大了嘴，迅速捂住，这你都看得出来。他冷嗤一声，可惜你无论做什么，连新月的头发丝都比不上。果然，在这段感情中，原主连一点自尊都没有。难怪，陆爵说我连狗都不如。我往后退了一步，眼眶渐渐泛红，绝望地看着他，你真的是这样想的？系统在我耳边倒吸了口凉气，这才是虐文女主该有的样子。宿主的演技杠杠的。陆爵没有说话，不过他冷漠的眼神说明了一切。我的唇角轻扯了下，陆爵，要怎么你才同意和我离婚？陆爵点燃一支烟，蓝色的烟雾腾起，模糊了他的脸。你今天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新月难堪，我会那么容易放过你？这套路我懂，我让秦新月难堪了，陆爵就会让我难堪。他站起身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去我房间里等我。我不去。苏唐，你可是我的女人，你有选择吗？有。我点了点头，抬起眼睛看他，要是我学狗叫，你能放过我吗？陆爵抱着胸看向我，声音透着轻蔑的笑意。苏唐，你还真是自甘下贱。那我开始了。我咳了2声，拿出了专业演员的素养。你不就是想引起我的注意吗？我翻了个白眼，继续说道，你无论做什么，连新月的头发丝都比不上。陆爵瞬间脸色铁青，我拔腿就跑。刚跑出门外，就听见身后传来一阵花瓶瓷器摔碎的声音。暴殄天物啊，早知道就抱2个花瓶一起跑了。我跑得太快，等我回过神的时候，好像已经迷了路。陆爵家附近的环境很好，再往里走就是深山老林。在这种地方，手机连信号都没有。天渐渐黑了，我抱着胳膊忍不住打了个寒战。我试着和系统说话，缓解心里的恐惧。小系统，我要是在这里被杀了，尸体估计1个月内都不会有人发现吧？系统，你别和我说话，剧情崩成这样，我不配做系统了。我抿了抿唇，继续往前走。突然发现树林中还有栋别墅，亮着灯。几滴雨砸在我的脸上，我跑到别墅门口，敲了敲门。别墅门被拉开，一个高大的男人出现在眼前。他脸上横着道难看的疤，表情很冷，垂眼眯着我。什么事？他黑眸里的冰冷只持续了1秒便散了。他看着我湿漉漉的头发，语气温和了很多。你先进来，别着凉了。我跟着他走了进去。他给我拿了一条浴巾擦头发，让我坐在壁炉边。周围的空气温暖干燥，我浑身上下瞬间温暖了起来。随后他递给我一杯热茶，他语气温和，家里只有绿茶了。因为被骂了太多次绿茶，我顿了顿，思索片刻后才确定他没有在骂我。我接过茶杯，他又补充了一句，这是雨前龙井顶级绿茶。顶级绿茶，他就是在骂我。我握着茶杯的手指紧了紧，抬眼看向他。
背后壁炉暖黄的火光照着她的脸，脸上那条疤看起来淡了很多，火光映进她的眼瞳，漂亮的让人挪不开眼。她走到我对面的位置坐下，声音如少年般清澈干净。对人有防备心是好事，可以避免遇到坏人。我低头喝了口茶，可你好像不是坏人。我话音刚落，系统在我耳边呵呵冷笑了声。我转过头，小声问系统：这人是谁？帮我查查。系统：抱歉，本系统已摆烂。你不告诉我，我就不知道了吗？我偏过脸微笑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他眸光微滞，商泽。这名字好像有点耳熟。我朝他笑了笑，我叫苏糖，可以借你家的电话叫车吗？商泽点了点头。我走到座机旁，打了出租车公司的电话，不过因为深夜暴雨，附近泥石流多发，出租车拒绝接单。商泽站在我旁边，听到了电话内容，他松了口气，又有些紧张地开口：今天晚上你要不就住在这里吧？我望向落地窗，外面正下着暴雨，山里还有泥石流，我要是跑出去肯定没命了。那打扰你了。商泽唇角微弯，不客气。我上了2楼的房间，反锁好房门后洗了个热水澡，直接倒在床上睡了。因为太过于劳累，第二天醒来的时候已经快中午了。暴雨已经停了，阳光透过窗帘的缝隙照进来，暖而刺眼。我打着哈欠下了楼，商泽已经做好了午餐。我有些不好意思的在餐桌旁坐下，应该是我请你吃饭的。好啊。商泽朝我淡淡一笑，你下次可以来我家做给我吃。我的意思是在外面请你吃。商泽眼中闪过一丝暗淡，我不怎么出门。阳光下，他脸上的那道从眼尾蜿蜒至唇角的疤清晰狰狞。我轻轻叹了口气，那我试着学会做饭，下次做给你吃。商泽垂下眼睫，笑，谢谢。突然，手机有了微弱的信号，响了声。我拿出手机看了眼 ，DNA 鉴定结果已经出来了。我很快就吃完了饭，商泽帮我叫好了车。走到门口，商泽叫住了我：“你不要忘记了，做饭给我吃。”我点头，我忙完手上的事就来找你。商泽这才松了口气，回过头瞥了眼身后的西洋古董钟，温声道：“只需要半天的时间就好了。”我没懂他的意思，问道：“什么意思？”没什么。他顿了顿，嗓音低淡：“苏糖，希望你想做的事都能成功。”我迟疑地点了点头。在去秦家的路上，我想了很久商泽说的话。我想做的事情到底是什么呢？之前做演员的时候想做影后，后来事业凉了，然后又想找个靠谱的人谈恋爱结婚，才发现圈子里没有真爱，只有潜规则。不过我只迷茫了一瞬，在看见手里的 DNA 鉴定报告的时候，我找到了答案。谁不想做个富婆呢？而我马上就会成为一个富婆。我走到秦家的别墅前，敲了敲门，保姆开了门，我直接推开她走了进去。经过我昨天在秦新月的生日会上那么一闹，秦家已经大乱。客厅里，秦林海正准备和何美珠离婚，秦新月受不了打击，正趴在陆绝怀里啜泣。何美珠最先看见我进来，面目狰狞地瞪向我：“你这贱人，这一切都是你害的，我要杀了你！”说完，她站起身就想扑向我，却直接被秦林海身后的保镖按住，先在离婚协议上签字。秦林海对他冷声说道，随即看向我：“我记得你是小陆的妻子，来这里干什么？”他有些厌恶地瞥了陆绝一眼：“好好管好你的男人，别一天天勾搭别人家的女儿。”秦叔叔，我和苏糖其实……陆绝刚要开口解释，却被秦林海抬手打断。无论什么理由，你们已经结婚了，你和秦新月这样就是不道德的。我听着心里一喜，这脑残小说里终于有个三观正的人了。我走过去，在何美珠面前停下，我冲着她挑了挑眉：“秦夫人，您这顶帽子挺好看的啊。”何美珠彻底被我激怒，又无法挣脱保镖的桎梏，只能开始对我破口大骂：“都是你这贱人，拔了我的头发，我要划烂你的脸！”我没搭理他，将手里的 DNA 检验报告递到了秦林海手里。秦总，这是我昨天用秦夫人的头发验的 DNA 检验报告。秦林海接过报告看着，随后指尖开始颤抖：“你是我和何美珠的亲生女儿？”我点头，当年我和秦新月应该是在医院里被报错了。秦新月闻言，直接晕倒在了陆绝怀里。何美珠看着我，表情转变的丰富程度，完全可以纳入北影教材，从愤恨到绝望，不解中又生出几丝爱意。你是我的亲生女儿？装死很久的系统突然复活了。宿主，这段剧情很重要，演得好了能让男主看见你的善良，说不定可以纠正剧情。善良？难道我要和他上演一出母女相认的戏码？对，相认过后，顺便让秦林海原谅他和孙旭出轨的事，然后你们就可以一家团圆了。这不是纯纯的大冤种圣母吗？宿主，如果不能修复剧情，后面的剧情乱套随意发展，发生什么意外我也预料不到了。我深吸了口气，看向何美珠，摇头：“不是。”何美珠松了口气：“你这贱人，敢破坏我的家庭，我要杀了你！”我像是受到惊吓一样，退到秦林海身侧：“爸爸，他要杀了我，我好怕啊！”何美珠张牙舞爪的动作顿住，秦林海拥着我肩膀，怒吼道：“她是你的亲生女儿！”我不是，我不认她，我好害怕，我不要见到她。我浑身发抖，眼里噙着泪看向他：“我只认您快点和他离婚吧，我们都不做大冤种。”秦林海的律师这时候插话了：“看小姐这么害怕的样子，应该是被夫人吓得惊恐症发作了，最好不要让她再见到夫人了。秦总还是快点离婚吧。”秦林海深吸了口气：“我本来就不打算原谅他出轨的事，马上离。”秦林海和何美珠离婚后，将他送到了外地，而我一边聘请了专业的离婚律师团队帮我打离婚官司，一边开始继承秦氏的家业。谁能想到，我一个虐文女主，
也有成为霸道女总裁的一天。系统对我彻底无语了，原主对事业根本没兴趣，眼里只有爱情。我看着公司的财报，冷笑一声，有钱不赚，王八下蛋，为了爱情连命都没了，值得吗？其实，在女主得癌症后死后，陆绝会在悔恨中度过余生。我警惕地抬起头，我刚才说的是女主死顿的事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会得癌症死掉？没有，我刚刚什么都没说，我说的也是死顿，女主是假死，不是真死。系统拼命否认，但也掩盖不了它剧透了大结局的事实。我拿起电话给助理打了个电话，喂，小周，帮我预约全身体检，每个月我都要体检一次。挂断电话后，我有种日子快到头的感觉。手机闪了闪，我看见了商泽发给我的信息，你别忘了要来我家做饭的。我这几个月都很忙，之前还真忘了这件事。还好最近商泽联系上了我，不然我可能连他这个人都快忙忘了。他好像没有什么朋友，这件事好像对他很重要。如果我后面真的会得癌症死去，那我活着的时候承诺过的事总要办到吧。我离开了公司，直接去超市采购食材，开车去了商泽家里。商泽帮我打下手，我开始在厨房里忙活。我们开始闲聊，你怎么找到我的联系方式的？我问他，费了很多功夫。他说完又立马解释道，我不是故意侵犯你隐私的。他一个人待在深山别墅里，好像很孤独。我笑着摇了摇头，没关系，我们现在是朋友了，以后可以经常见面，你不会孤单了。商泽沉默了半晌后开口，要不你带我出去吃饭吧？你愿意出去了？商泽看着盘子黑黢黢的菜，我觉得比起出门，还是你做的菜可怕些。我开车带着商泽到了市区的一家高档中餐厅，怕脸上的伤疤吓到别人，他全程都戴着口罩和帽子，直到进到包间里才摘下。我刚点几个菜，门就从外面被人推开了。陆绝出现在了门口，果然能让女主被误会的场面，男主从不缺席。苏唐，我没记错的话，我们还没离婚。他看了眼商泽，冷嘲一声，你竟然还找了个这么丑的男人。我偏头看向商泽，你难得出来吃顿饭，慢慢吃，别让倒胃口的人影响你的胃口。说完，我站起身，从陆绝身侧走出了包间。陆绝跟在我身后走了出来，走到走廊尽头，我终于忍不住了。我深吸了口气，回过头开始输出。TM 给你脸了，你竟然说他丑，你才是癞蛤蟆照镜子，丑而不自知。你这张脸，老娘一天都看不下去了，都谈判几个月了，你还不在离婚协议上签字，你知道你多会气吗？还有，我和他就是普通朋友，你简直是自己脏看什么都脏。陆绝没想到我会这样对他说话，震惊了好久之后才缓缓开口。苏唐，你这女人怎么能骂出这么脏的话？脏？我冷笑了声，我刚才把脏话都骂出嘴了，现在干净的不得了。陆绝表情僵硬片刻后又笑了起来，说到底你就是介意新月的存在，她现在秦家大小姐的身份都被你抢了，她只有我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什么叫被我抢了？明明就是他鸠占鹊巢，虐文男主的脑回路我从来不懂。我被气笑了，拍了拍手，我只想祝福你们，你们结婚的时候我会在门口为你们放烟花。陆绝被我气得握紧了拳，想和我离婚，做梦。他扔下这句话就走了。我刚准备回包间，却在拐角处看见了商泽。我怕他找你麻烦，所以跟了出来。我耳根泛红，窘迫地垂着头往前走。你还挺会骂人的。他染着笑意声音在我身后响起。他果然听到了。我回头望着他，辩解，我平时还是很温柔的，挺好的。他笑了下，神色散漫。我好像也认识一个很会骂人的女孩，她从来不会被别人欺负。随后的一段时间里，陆绝出差了。我本来以为自己会过一段清静的日子，没想到秦新月又开始作妖了。我开完会回到办公室，他坐在我的办公桌上，指尖夹着一份文件。姐姐，这可是顶级机密的文件，你怎么就把信息卖给秦氏的对家公司了呢？我没有说话，而是关上办公室的门，抱着胸看他表演。他扔下文件，跳下办公桌，然后自己抽了自己一巴掌。他下手极狠，白皙的脸颊上瞬间留下手指印，耳光声在办公室里回响。姐姐，现在公司没了，爸爸再也不会相信你了。他不再扮演柔弱，露出了真面目。我拍了拍手，你这段表演终于走心了，不错。演？我有你会演？秦新月轻笑了声，我这些可都是跟你学的。说完，他拿起桌上的杯子，就准备往自己脸上泼。哎，我抬手刚想制止他，已经来不及了。一阵惨叫声从他嘴里溢出。我保温杯里装的可是开水啊，敬业，真是敬业。我由衷地为他鼓掌。秦新月脸烫红了大半，阴森笑着，就算你是真正的秦家大小姐，又怎么样？你这么恶毒，一定会被赶出秦家。秦家大小姐只能是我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我指了指柜子上的招财猫，那是监控。鉴于我之前的塌房经验，没人比我更了解监控的重要性。因为顾念之前的父女情，秦林海没有让秦新月坐牢，而是将她赶出了秦家。不过秦氏还是因为此次的商业机密泄露事件损失惨重。我除了每天忙公司的破事外，更糟心的事出现了。陆绝在看清了秦新月的真面目后，感情转移到了我身上，更不愿意和我离婚了。这小说世界是真没别人了，就算是热脸贴冷屁股，这男主也天天逮着我一个人祸害。我一边看文件，一边接陆绝的电话。我知道你们秦氏最近面临破产危机，只要你不和我离婚，我可以帮你。陆绝，我真的很爱钱，也很需要钱。我疲倦地揉了揉太阳穴，但是我宁愿破产，也不愿意和你在一起。你想过原因吗？秦唐，你再给我次机会，我发誓。陆绝的声音竟然有些颤抖。
我无情地打断他，好了，其他的废话我不想听，下次接你的电话希望是你同意在离婚协议上签字。秦唐，你听我说。他的声音着急了起来。我直接挂了电话，回想起刚才陆绝的话，忍不住笑了。我怎么觉得他比我更像虐文女主呢？许久没说话的系统突然出声，你们两人之间的戏路在不知不觉中调换了，连我都没有想到故事会发展成这样。我抿了抿唇，将手机扔到了一边。算了，我对虐人没兴趣。忙完手上的工作，商泽约我去他家喝茶。我刚到地下停车场，口鼻就从背后被人捂住，我渐渐失去了意识。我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和商泽躺在床上。虐文里下作的常用手段就是下药。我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商泽也刚好睁开眼。他意识到我没穿衣服，耳朵瞬间红了，闭上眼，费力地将身下的床单盖在我身上。这时门口传来一阵冷哼，还遮什么？你们的照片我早就拍好了。药效没过，我浑身绵软，艰难抬起头，看见了手里摇着相机的秦新月。你想做什么？我问他。秦新月勾着唇角，笑得得意，觉哥哥要是看见你和这个丑八怪的照片，一定会当场和你离婚的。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你要勒索我的钱呢。我松了口气，你早说你想要陆绝，我可以给他头上扎个蝴蝶结送给你。你……秦新月深吸了口气，随后冷冷笑了笑，等全城的人都看到你的照片，到时候看你还得意什么？当然得意，到时候所有人都会知道我身材很好，而你会去吃牢饭。我喃喃道。商泽听到我说的话，忍不住笑了笑，侧过脸看我。秦唐，我本来想多和你喝几次茶的，没想到现在却是我们的最后一面了。为什么是最后一面？也许你不会懂，你在我家里待满1天1夜，我就会从这个世界上消失，回到属于我的世界。我懂啦，我太懂了。我还没来得及开口，一道银光从眼前划过，被彻底激怒的秦新月拿着匕首朝我冲了过来。贱人，去死！商泽用尽全身力气翻身挡在了我身前，他的手臂撑在我的身侧，唇角流下鲜血。他很疼，却隐忍着痛苦，一字一顿对我说道：很高兴认识你。他终于支撑不住，倒在我身上。天边太阳缓缓落下，天边血红一片。我感觉到这个世界最后一点的美好消失了。在商泽死后，很多发生过的事情我都记不清了，我只记得我被救出来后，秦新月入狱了。陆绝拿着一堆资料找到了我，那些资料是关于商泽的，不过在那些资料里，商泽不叫商泽，而叫张石。他从很早之前就在跟踪我，偷拍了我很多照片，不过后来那些照片都被他自己毁掉了，只通过技术复原了一部分。那个人就是个变态，就算死了，你也不用为他伤心。陆绝说。我有没有说过除了离婚的事你不要来找我？我指了指门口，滚。为什么？陆绝看着我，黑眸中的光影破碎，语气绝望。你宁愿喜欢一个丑陋的变态，也不愿意多看我一眼。我冷漠地回道，因为老娘喜欢。陆绝摔门走了，房间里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我又开始不厌其烦地问系统关于商泽的事情。商泽应该是他的真名，我好像认识他。系统被我问得烦了，终于应道，对，你们就是出了同一场意外来到这里的，他只是个小配角，只要囚禁你1天1夜的时间，就算完成任务。我扯着唇角笑了笑，他管那叫囚禁？他也卡在 bug， 只要你在他家待满1天1夜，他也算完成任务。后来我终于想起，我在来这个世界那天晚上，因为应酬喝醉了，投资人摸了我的腰，我给了他一巴掌，骂完人之后走了。一群人开始追我，我跌进一个男人的怀里，他身上的味道很好闻，镜片后面有双好看深邃的眼睛。我仰头看着他，带我离开这里。他垂眸看着我，低笑了声，你不怕我是坏人？后来我迷迷糊糊坐上他的车，他让我在导航里输入了我家的地址，准备送我回家。我的头靠在车窗上，看着他的侧脸，硬朗又清俊的轮廓线条。想请他上楼坐坐，想请他喝杯茶，想吻他。我知道自己喝醉了，用力摇了摇头，想让自己的意识清醒。突然间，一道亮光从侧面照了过来，一辆失控的车冲了出来，他猛打方向盘，我在巨大的冲击力中昏了过去。我记得他好像告诉过我，他的名字是商泽。好想再见到他。我想回去了。我问系统，我要怎么做才能回去？宿主，现在剧情已经发生了重大变化，因为虐文剧情虐不到你，反而虐到了陆绝，他现在已经确诊了癌症，很快就会去世。系统叹了口气，而你需要完成在他死后发现自己爱上他的剧情。我是专业演员，没什么戏是我演不了的。陆绝最后的愿望是你能真心喜欢他，还有你之前骂他丑伤了他的心，所以需要你发自内心的觉得他好看，光靠演不走心是完成不了任务的。你的意思是我要真心喜欢上陆绝，我才能回去？宿主，你就放弃吧，他活着的时候你都没办法喜欢他，在他死后怎么可能喜欢上一具尸体呢？好像也不是不可能。系统瑟瑟发抖，您可真变态。陆绝死后，我继承了他所有的遗产，我内心挣扎了很久，还是选择回去。我将他的遗产全部捐了。签完捐赠协议，我走到了院子里，保镖擦燃一支火柴递给了我，我蹲下身点燃了烟花的引线，滋滋几声轻响过后，绚烂的烟花一朵朵在夜空中炸开。陆绝的骨灰被我做成了烟花，炸裂在漆黑的夜色中。我怎么可能会不喜欢烟花呢？我仰头看着烟花，微笑道，陆绝，你可真是太好看了，我真的好喜欢你。随着星星点点的光影坠下，我感觉到自己的身体越来越轻。系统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宿主，你可真能卡 bug， 我这辈子都不可能遇见比你更牛成的人了。我躺在病床上缓缓睁开眼了，病房门口传来说话声，
商总，就算他和您一起出的车祸，你也不用每天都来看他。我就想看看他什么时候会醒。江月风评很差的是出了名的绿茶。无所谓，我喜欢泡茶。因为长期昏迷，我还不能完整的说出一句话。我躺在病床上，看着天花板，淡淡笑了。他果然是喜欢我的。出院后，我成为了商泽的女朋友，签约了他公司旗下的娱乐公司后，我得到了很多工作机会。商泽送我到家门口，我回过头看他，问你在想什么？镜片后，他漆黑深邃的眼睛盯着我，嗓音低沉冷淡。我在想，你好像从来没有告诉我你的名字，全都是靠我自己醒过来之后猜的。我朝他笑了笑，商泽你好，我叫江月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商泽看着我眼睛也笑了，江月，你在想什么？想请你进去坐坐，请你喝茶，想吻你。我刚说完，商泽摘下了眼镜，一双极具侵略性的黑眸锁着我，我的心尖颤了颤。他俯下身，滚烫热烈的吻落在我的唇上，真是要命。